我猛地睁开眼，胸口还残留着被王铁柱推搡时撞在桌角的钝痛，喉咙里像是堵着烧红的炭，又干又涩。眼前不是那间漏风的土坯房，而是自家熟悉的堂屋。爹蹲在门槛上抽着旱烟，烟杆吧嗒响一声，烟灰簌簌落在地上。娘坐在我对面的板凳上，眉头拧成疙瘩，手里攥着块补丁落补丁的抹布，反复擦着桌沿，像是要把木头擦出火星来。莲丫头，你想通了没？娘的声音带着不易察觉的急切。王铁柱虽说糙点，但有力气，能挣工分，家里条件在村里也算中上游，人家不嫌弃咱，你还有啥不乐意的？我扯了扯嘴角，尝到一丝铁锈味。这是上辈子我被爹妈说动，答应嫁给王铁柱的前一天，也是我悲剧人生的开端。就是爹把烟杆往鞋底上磕了磕，抬起布满皱纹的脸，眼神里满是不容置喙。城里来的知青有啥好？细皮嫩肉的，干不了重活，还心思多。咱庄稼人就得找个踏实过日子的。王铁柱是糙，但他能护着你，能让你吃饱饭。我放在膝盖上的手悄悄攥紧，指甲嵌进掌心，痛感让我彻底清醒。我真的回来了，回到了所有悲剧还没发生的时候。这时门口传来轻微的脚步声，妹妹秀娟端着一碗水走进来，脸上带着恰到好处的关切。她把水递到我面前，声音软软的：“姐，你别跟爹娘置气，喝口水缓缓。王哥人真的不错，昨天还帮咱家里挑了2担水呢。”我抬眼看向她，秀娟的眼神闪了一下，飞快地移开了。上辈子就是这样，她一边假意劝我，一边偷偷跟知青陈卫东示好。等我嫁给王铁柱后，她就顺理成章地走进了陈卫东的生活，借着照顾知青的名义，抢走了本该属于我的一切。我没接那碗水，声音冷得像冰：“这门亲事，我不答应。”堂屋里瞬间安静下来，娘手里的抹布啪嗒掉在地上，眼睛瞪得溜圆：“你说啥？你再说一遍。”爹也站了起来，脸色沉得吓人：“李秀莲，你别不知好歹，这门亲事是我和你娘好不容易定下的，你说不答应就不答应。日子是我自己过。”我抬起头，迎上他们的目光，语气坚定：“我不喜欢王铁柱，嫁给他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开心。不喜欢能当饭吃。”娘急得直跺脚，上前就要拉我的手：“莲丫头，听娘的话，女人这辈子不就是找个男人依靠？王铁柱踏实，不会像那些城里人一样玩心眼。你要是嫁了知青，将来他回城了，还能带着你，到时候你哭都没地方哭。”这些话上辈子我信了，可我忘了，不喜欢的人再踏实也不会疼你。王铁柱娶我，不过是想找个能干活能生娃的工具，他根本不把我当人看，动辄打骂，最后我就是被他失手推到桌角，流血过多死的。而陈卫东，那个被所有人说心思多的知青，在我死后还偷偷托人给我烧了一叠纸钱。娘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。我避开他的手，语气缓和了些，却没松口。但婚姻大事，我想自己做主。王铁柱再好，不是我想要的。秀娟在一旁急了，拉了拉我的胳膊：“姐，你怎么这么倔呢？爹娘还能害你吗？陈知青再好，也是城里来的，他早晚要走的。你跟着他，将来受了苦，谁管你？”他的话里藏着私心，我听得明明白白。我轻轻拨开他的手，看着他：“秀娟，我的事我自己有分寸，你不用替我操心。”秀娟的脸白了一下，低下头，小声嘟囔：“我就是担心你。”爹见我油盐不进，气得吹胡子瞪眼：“反了天了！我告诉你，李秀莲，这门亲事，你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然你就别认我们这爹妈。”爹，我看着他，眼神里没有丝毫退缩。认不认爹妈，不是靠一桩亲事来决定的，但这婚我肯定不结。你们要是非要逼我，我就去大队找书记评理。这话一出，爹愣住了，他没想到一向听话的我，竟然敢说出这样的话。娘也慌了，拉着爹的胳膊：“他爹，你别生气，有话好好说。莲丫头可能是还没想通，咱再劝劝他。我知道他们不敢闹到大队去，这年头婚姻讲究自愿，真闹到书记那里，他们也占不到便宜，反而会被人笑话。”我站起身，拍了拍衣角的灰尘：“爹娘，你们也别劝了，我的态度不会变。”我回屋了。说完，我转身就往自己的房间走，身后传来娘的抽泣声和爹的怒骂声，还有秀娟小声安慰娘的声音。
我脚步没停，心里一片冰凉。上辈子我就是被这些所谓的为我好裹挟着，一步步走进了深渊。这辈子我绝不会再重蹈覆辙。陈卫东，这一世我不会再错过你，而那些伤害过我的人，我也会一一讨回来。回屋刚坐下，门就被轻轻推开，秀娟跟了进来。她反手掩上门，走到我床边，脸上还挂着那副担忧的神情，只是眼底的急切藏不住了。姐，你咋就跟爹娘犟上了呢？她挨着床沿坐下，手不自觉地搓着衣角。王铁柱真的是个好归宿，你要是错过了，将来肯定会后悔的。我没看他，指尖摩挲着枕头边缘磨得发毛的布料，慢悠悠开口：我自己的日子，后悔不后悔都是我自己的事。秀娟愣了一下，似乎没料到我会是这个态度。上辈子我性子软，他劝几句我就会动摇，可现在我心里跟明镜似的，他乃是担心我后悔，是担心我不嫁王铁柱，他就没机会靠近陈卫东。姐，我知道你可能是对陈知青有点心思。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把话说了出来，声音压得很低，像是怕被外面的爹娘听见。可你也不想想，陈知青是城里人，将来早晚要回城的。他现在对你好，说不定就是一时新鲜。等他回去了，你一个人在村里，多孤单啊！我抬眼看向他，他的眼神闪烁，不敢跟我对视，手指把衣角搓得更厉害了。我忽然笑了笑，语气平淡：你好像比我还关心陈知青的去向。秀娟的脸瞬间白了几分，连忙摆手：我不是，我就是怕你被骗。你看陈知青最近好像瘦了不少，脸色也不好，是不是因为你没答应他的事？这话倒是真的。上辈子我答应嫁王铁柱后，陈卫东消沉了好一阵子，出宫的时候总是走神，还被队长骂过好几次。秀娟就是那时候天天借着送水送菜的名义往知青点跑，一来二去就跟陈卫东走近了。他好不好跟我有啥关系？我故意装出不在意的样子，看着秀娟眼底闪过一丝窃喜，又立刻被担忧掩盖。倒是你天天往知青点跑，村里都有人说闲话了，说你对陈知青有意思。秀娟的脸疼地红了，急的声音都变了：姐，你别听他们瞎说，我就是觉得陈知青一个人在这儿不容易，帮衬着点而已。再说了，我是替你担心，怕你被人戳脊梁骨。替我担心？我挑眉，身体微微前倾，盯着他的眼睛。我看你是替自己担心吧，担心我不嫁王铁柱，挡了你的路。秀娟被我说中心事，猛地站起身，后退了一步，眼神里满是慌乱。姐，你咋能这么说我？我是你亲妹妹，我能害你吗？是不是害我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语气不变，眼神却带着穿透力。我不管你心里怎么想，陈知青也好，王铁柱也罢，都是我的事，你少插手。外面突然传来爹的怒吼声，紧接着是娘的劝架声，大概是爹还在气头上。秀娟听到声音，神色更慌了，她深吸一口气，又恢复了那副委屈的样子。姐，我不是要插手你的事，我就是怕你受委屈。既然你不想听，那我不说了。只是爹娘那边，你总得好好跟他们说说，别真把关系闹僵了。说完，他不等我回应，转身就匆匆走了。出门的时候还差点被门槛绊了一下。我看着紧闭的房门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秀娟这心思也太好猜了。上辈子我就是太蠢，被她这副姐妹情深的样子骗了一辈子，到死才知道她早就惦记着陈卫东了。要不是她在爹娘面前吹风，说陈卫东的坏话，爹娘也不会那么坚决地逼我嫁王铁柱。没过多久，娘推门进来了，手里端着一碗玉米糊糊，脸色还是不好看，但语气软了些。连丫头，先把饭吃了，有啥话吃完了再慢慢说。我接过碗，温热的触感从指尖传来。上辈子就是这碗玉米糊糊，娘劝着我，我最终点了头，答应了那门亲事。这辈子我绝不会再犯同样的错。娘，我喝了一口糊糊，开口道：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，但婚姻大事我真的不能妥协。王铁柱我是绝不会嫁的。娘叹了口气，坐在我对面的椅子上，眼圈红了。连丫头，娘还能害你吗？你看村里那些嫁了知青的，有几个过得好的？前村的张桂英嫁了知青，结果人家回城就把她甩了，现在一个人带着孩子，多可怜啊。张桂英是张桂英，我是我。我放下碗，语气坚定，每个人的命不一样，不能一概而论。命？啥命不命的？娘急了，
命都是自己选的。你选王铁柱，就是选了安稳日子；你选知青，就是选了冒险。娘不想让你冒险，安稳日子不是靠别人给的，是自己挣的。我看着娘，娘，你就别劝了，我的决定不会变。娘还想说什么，外面传来爹的声音：老婆子，你跟他磨叽啥？他不嫁，我就去找王铁柱家，就说这门亲事定了。娘脸色一变，急忙站起身：他爹，你别冲动。说着就匆匆跑了出去。屋里又安静下来，我端起碗，慢慢喝着玉米糊糊，心里却在盘算，爹娘肯定不会就这么放弃，接下来大概率会找王铁柱家的人来劝我，甚至逼我。而秀娟也绝不会甘心就这么看着我断了她的念想，肯定还会想办法搅局。我必须尽快见到陈卫东，让他知道我的心意。只有我们站在一条线上，才能顶住后面的压力。正想着，窗外传来几声咳嗽，是陈卫东的声音。他住的知青点就在我家隔壁不远，出工回来都会经过我家后院。上辈子我就是因为爹娘的话，故意避开他，连他路过都不敢开窗。我起身走到窗边，悄悄撩开一点窗纱。陈卫东背着锄头，低着头慢慢走着，身形比之前消瘦了不少，肩膀微微垮着，整个人透了一股说不出的落寞。秀娟不知什么时候也走到了后院门口，看到陈卫东，眼睛亮了一下，立刻迎了上去，手里还端着一碗水。我攥紧了拳头，眼底掠过一丝寒意。秀娟，这辈子你想要的，我不会再让给你了。秀娟凑到陈卫东跟前，递水的动作带着刻意的殷勤，我隔着窗纱都能看清她脸上的讨好。陈卫东却只是微微颔首，说了句谢谢，接过水抿了一口，就放在了旁边的石头上，脚步没停，径直往知青点走去。秀娟的手僵在半空，脸上的笑容差点挂不住，望着陈卫东的背影，眼底满是不甘。我趁机转身，轻轻拉开房门。前院爹娘还在争执，爹的声音暴躁，娘的声音带着哭腔，没人注意到我。我放轻脚步，顺着墙根绕到后院，推开那扇吱呀作响的柴门，追了出去。心跳得飞快，手心全是汗。这辈子第一次这么主动地奔向一个人，既紧张又庆幸，庆幸自己还有机会弥补。陈卫东走得不快，背影落寞得让人心疼。我加快脚步，在他快走到知青点门口的老槐树下时，终于追上了他。陈卫东，我喊出他的名字，声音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。他猛地转过身，看到是我，眼中满是错愕，原本暗淡的眼神瞬间亮了一下，又很快暗淡下去，甚至往后退了半步，像是在刻意保持距离。李秀莲同志，你……他瘦了好多，颧骨都微微凸起，眼窝深陷，下巴上冒出了青色的胡茬，原本干净整洁的蓝布褂子也沾了不少泥土，显然是这段时间没心思打理自己。上辈子我就是被爹娘的话迷了心窍，觉得他是城里人，心思深，对他的示好避之不及，甚至在村里有人嚼舌根时，还当众跟他撇清关系。现在想来，那些所谓的心思深，不过是他比村里的糙汉更懂尊重人，更温柔罢了。看着他这副模样，想到上辈子他偷偷为我烧纸的情谊，想到自己错过的幸福，眼泪再也忍不住，唰的一下涌了出来。我没等他说完，往前迈了2步，不顾周遭可能有人路过的目光，径直扑进了他的怀里。陈卫东的身体瞬间僵住，整个人都紧绷着，连呼吸都停了一瞬。我把脸埋在他的胸膛，能闻到他身上淡淡的泥土味和汗水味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皂角香，那是他独有的味道。这味道让我无比安心，像是漂泊多年的船终于找到了停靠的岸。我吸了吸鼻子，眼泪打湿了他的褂子，声音哽咽，我想清楚了。陈卫东迟疑了一下，缓缓抬起手，却没敢落在我的背上，只是悬在半空，语气带着不确定。想清楚什么了？我不嫁王铁柱。我抬起头，泪眼婆娑地看着他，眼神却无比坚定。我想跟你在一起。之前是我糊涂，听了别人的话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他的瞳孔猛地收缩，怔怔地看着我，像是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试探着问：你说的是真的？你爹娘那边？我爹娘那边我会去说，我会说服他们的。我打断他，紧紧抓住他的胳膊，生怕他不相信。陈卫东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我也喜欢你，不管以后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跟你一起扛。风轻轻吹过，
老槐树的叶子沙沙作响。不远处的知青点传来其他知青的说笑声，偶尔还有农具碰撞的声音。这些细碎的声音却让此刻的氛围格外安静。陈卫东的眼神一点点变得柔和，悬在半空的手终于落了下来，轻轻拍了拍我的后背，动作有些笨拙，却带着小心翼翼的温柔。连丫头，你别冲动，我知道你爹娘不同意我们在一起，王铁柱那边也已经跟你家谈了亲事，我不想让你因为我跟家里闹僵。我没有冲动，我摇了摇头，眼泪还在往下掉，却笑得很开心。以前是我太傻，分不清谁是真心对我好，现在我明白了，日子是我自己过的，不是过给别人看的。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，也不在乎我爹娘怎么反对，我只在乎你。他看着我的眼睛，那双深邃的眸子里映着我的身影，满是动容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轻轻叹了口气，伸手擦掉我脸上的眼泪，指尖的温度很暖。傻丫头，哭什么？既然你想清楚了，那我就等你，不管多久，我都等你。他的声音很轻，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坚定。我心里一暖，又往他怀里靠了靠。有他这句话，就算后面要面对爹娘的逼迫，面对村里人的流言蜚语，我也不怕了。就在这时，不远处传来秀娟的声音，带着一丝急切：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爹娘找你呢。我和陈卫东同时一愣，连忙分开。我擦干眼泪，转过身，看到秀娟站在不远处的路口，眼神死死地盯着我和陈卫东，脸色难看至极。她肯定是发现我跑出来了，追过来的。陈卫东也整理了一下衣角，神色恢复了平静，只是看向秀娟的眼神里多了一丝疏离。秀娟快步走过来，目光在我红肿的眼睛上扫过，又落在陈卫东身上，语气带着质问：姐，你跟陈知青在这里干什么？爹娘都快急死了。我跟陈知青说几句话，关你什么事？我冷冷地开口，语气里的疏离让秀娟愣了一下。她大概没想到我会这么直接地对她，以前不管她怎么插手我的事，我都不会这么不给她面子。秀娟的眼圈红了，委屈地说：姐，我是担心你，你跟陈知青在这里拉拉扯扯的，要是被别人看到了，多不好听啊。爹娘要是知道了，肯定会生气的。我做事光明正大，不怕别人看。我语气坚定：秀娟，我的事你少管，你还是先管好你自己吧。陈卫东也开口道：秀娟同志，我和连丫头只是正常交流，没有你想的那样，你不用在这里小题大做。秀娟被我们两人说得哑口无言，脸色一阵红一阵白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，却强忍着没掉下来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担心姐。既然你们说完了，那姐，我们还是赶紧回去吧，爹娘还在找你呢。我看了陈卫东一眼，他冲我点了点头，眼神里带着鼓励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对秀娟说：你先回去吧，我随后就到。秀娟还想说什么，看到我坚定的眼神，又看了看陈卫东，最终还是咬了咬嘴唇，转身走了。走的时候还不忘回头瞪了我一眼，眼底满是怨怼。我知道秀娟这是彻底记恨上我了，不过没关系，上辈子的仇，这辈子的账，我会慢慢跟她算。你回去吧，小心点。陈卫东看着我，语气温柔：有什么事，我们再想办法。我点了点头，你也回去休息吧，别太累了。他又冲我笑了笑，那笑容像是驱散了所有的阴霾，让我心里暖暖的。看着他走进知青点，我才转身往家走。刚走到柴门口，就看到爹站在那里，脸色阴沉的吓人，手里还攥着一根棍子。我心里一沉，知道该来的还是来了。爹手里的棍子攥得发白，指节都捏出了红印，眼神像要喷火似的盯着我。你个不孝女，翅膀硬了是不是？敢跟野男人私会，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。他扬起棍子就要往我身上落，我没躲，直直地看着他。上辈子他也这样逼过我，那时候我吓得缩在角落哭，最后还是妥协了。但这辈子我不会再怕了。棍子停在半空中，爹的手微微颤抖。他大概是没想到我会不躲，眼底闪过一丝犹豫。爹，你打吧。我语气平静，打完我还是不嫁王铁柱。我喜欢陈卫东，我要跟他在一起。你，爹气的胸口起伏，棍子又往下压了压，却还是没舍得落下。娘从屋里跑出来，一把抱住爹的胳膊，哭着说：他爹，你别打孩子，有话好好说。连丫头不懂事，咱慢慢教。
怎么教？爹甩开娘的手，怒吼道：他都敢跟知青私会了，这要是传出去，咱老李家的脸都要被他丢尽了。我没有私会，我反驳道，我就是跟陈知青说几句话，光明正大，没什么见不得人的。就在这时，院门口传来一阵脚步声，王铁柱跟着他娘走了进来。王铁柱长得人高马大，皮肤黝黑，脸上带着一道疤，是年轻时打架留下的。他一进门就瞪着我，眼神粗鲁又直接，像是在看一件属于自己的东西。李叔、李婶，这是咋了？王铁柱他娘笑着走上前，眼神在我身上扫了一圈，带着审视，是不是连丫头还在闹脾气？娘连忙擦干眼泪，挤出笑容，他婶子让你见笑了，这孩子就是不懂事，还没转过弯来。嗨，女孩子家嘛，脸皮薄。王铁柱他娘拍了拍娘的手，连丫头，你跟婶子说，是不是觉得铁柱配不上你？你可别嫌弃他，铁柱有力气，能挣工分，家里还有3间大瓦房，你嫁过来，保准不受委屈。王铁柱也开口了，声音粗声粗气，连丫头，我知道你可能看不上我，但我是真心想跟你过日子。你要是嫁给我，我以后啥都听你的，挣的工分都给你管。上辈子我就是被这些话骗了，觉得他虽然糙，但至少能给我安稳的日子。可实际上他大男子主义的厉害，婚后根本不把我当回事，挣的工分自己拿着，还动不动就打骂我。王婶、王铁柱，我看着他们，语气坚定，谢谢你们的好意，但这门亲事我真的不能答应。我不喜欢王铁柱，就算他条件再好，我也不会嫁。王铁柱的脸瞬间沉了下来，眼神里满是怒气。李秀莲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我王铁柱看上你，是你的福气，你还敢拒绝？婚姻讲究你情我愿，不是谁看上谁就是谁的福气。我毫不畏惧地迎上他的目光，我就是不喜欢你，就算你逼我，我也不会嫁。你……王铁柱气得就要上前，被他娘拉住了。王铁柱他娘的脸色也不好看了，语气带着威胁，连丫头，话可不能这么说，这门亲事你爹娘都答应了，你一个女孩子家还能翻了天？再说了，你要是不嫁，以后谁还敢要你？村里的人会怎么说你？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。我转头看向爹娘，爹娘，婚姻大事，我想自己做主，我不嫁王铁柱，我要嫁陈卫东。你做梦！爹怒吼道，你想嫁知青，除非我死了。爹，你别逼我。我看着他，眼底带着一丝疲惫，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，但你们有没有问过我想要什么？我想要的是一个能尊重我、心疼我的人，而不是一个只会用拳头说话的糙汉。陈卫东虽然是城里人，但他温柔体贴，懂得尊重我，跟他在一起，我才觉得日子有奔头。娘叹了口气，连丫头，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陈卫东再好，也是城里来的，他早晚要回城，到时候他把你丢下，你一个人怎么办？他不会丢下我的。我语气肯定，我们已经商量好了，以后不管他回不回城，都会带着我。就算不能回城，我们也能在村里好好过日子，凭我们的双手也能挣出一口饭吃。王铁柱他娘冷笑一声，哼，说的比唱的好听。城里人的话能信吗？等他回城了，早就把你忘到九霄云外了。连丫头，我劝你还是现实点，别被爱情冲昏了头脑。我是不是被冲昏了头脑，我自己心里清楚。我看着王铁柱他娘，王婶，麻烦你和王铁柱回去吧，这门亲事我是绝不会答应的。王铁柱彻底被激怒了，挣脱他娘的手，上前一步就要抓我的胳膊。李秀莲，你今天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然我就把你绑回去。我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，眼神警惕地看着他。王铁柱，你敢？现在是新社会，婚姻自由，你要是敢绑我，我就去大队告你。告我？王铁柱嗤笑一声，你爹娘都答应了，这是明媒正娶，我怕你告。就在这时，院门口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，王铁柱，你想干什么？我们都转头看去，陈卫东站在门口，手里还拿着一把锄头，应该是刚从地里回来，听到院里的争吵声才过来的。看到陈卫东，王铁柱的眼神更凶了。陈卫东，这是我们家的事，跟你没关系，你少多管闲事。连丫头是我要娶的人，她的事就是我的事。陈卫东走进来，站在我身边，眼神坚定地看着王铁柱。王铁柱，婚姻自由，连丫头不愿意嫁给你，你就别再逼迫她了。陈卫东的出现让我心里一下子踏实了很多。
我看着他，眼底满是感激。王铁柱看着陈卫东，又看看我，气得脸色铁青。好啊，你们两个果然早就勾搭在一起了。李秀莲，你真是个不知廉耻的女人。你胡说！我怒声道，我和陈知青是光明正大的互相喜欢，不像你，只会用逼迫的手段。陈卫东也冷冷地说，王铁柱，说话注意点分寸。莲丫头是个好姑娘，你别污蔑她。王铁柱他娘见情况不妙，拉了拉王铁柱的胳膊，铁柱，算了算了，咱们先回去。这门亲事看来是不成了。王铁柱不甘心地瞪了我和陈卫东一眼，狠狠地啐了一口，哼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得意多久。说完，他转身跟着他娘走了。走的时候还不忘狠狠地瞪了我一眼。看着他们走远，爹的脸色还是很难看。他瞪着陈卫东，你给我滚，我们家不欢迎你。李叔，我知道你现在不待见我，但我是真心想娶莲丫头的。陈卫东语气诚恳，我会用实际行动证明我能给莲丫头幸福，不会让她受委屈的。你别跟我来这套。爹挥了挥手，我不管你怎么证明，我都不会同意你们在一起的。你赶紧走。爹，我拉住陈卫东的手，你别赶他走。我再说一遍，我要嫁陈卫东，我不会嫁别人的。爹看着我们紧握的手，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我们，好，好，你们真是要气死我。从今天起，你别认我这个爹。说完，他转身冲进屋里，砰的一声关上房门。娘叹了口气，看着我们，你们先走吧，等你爹消消气，我再好好劝劝他。我和陈卫东对视一眼，点了点头。娘，谢谢你，我说道。娘摆了摆手，转身走进了屋里。我和陈卫东走出院子，阳光洒在身上，暖洋洋的。虽然前路还有很多困难，但只要我们在一起，我就有勇气去面对。出宫的哨声刚响，我扛着锄头往地里走，还没到田埂，就听见村口老槐树下传来一阵窃窃私语。几个大婶围在一起，眼神时不时往我这边瞟，嘴角挂着鄙夷的笑。就是她，李秀莲，放着王铁柱那样的好人家不嫁，非要跟城里来的知青勾搭不清。可不是嘛，听说昨天还跟知青在老槐树下搂搂抱抱的，真是不知羞耻。我看啊，就是被知青的花言巧语骗了，等人家回城了，有他哭的。王铁柱多好啊，有力气能挣钱，他倒好，挑三拣四的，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。这些话像针一样扎进我的耳朵里。上辈子我最在意别人的眼光，被人这么议论，早就躲在家里不敢出来了。但这辈子我心里只有冷笑。我走得更直了，甚至主动抬眼看向那几个嚼舌根的大婶。他们被我看得一愣，议论声瞬间小了下去，各自尴尬地移开了视线。秀娟不知什么时候跟了上来，走在我身边，小声说，姐，你别往心里去，他们就是闲得慌，爱嚼舌根。我侧头看她，她眼底藏着一丝幸灾乐祸，嘴上却装得关切。不用想也知道，这些流言蜚语肯定有她的功劳。上辈子她就是这样，一边在我面前装好人，一边在背后跟别人说我的坏话，让我在村里抬不起头。我不在乎，我淡淡的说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他们愿意说就让他们说去。秀娟愣了一下，似乎没料到我会这么平静。她咬了咬嘴唇，又说，姐，你要是实在受不了，就跟爹娘服个软吧，嫁给王铁柱，村里人就不会说你了。我为什么要服软？我停下脚步，看着她，我没做错什么，错的是那些随意议论别人的人，是那些比我嫁不喜欢的人的人。秀娟，你要是真为我好，就别再劝我嫁王铁柱，也别在背后跟别人说我的闲话。秀娟的脸瞬间红了，眼神慌乱。姐，你咋能这么说我？我没有在背后说你闲话，有没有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不再理他，转身扛着锄头往地里走去。到了地里，队长给大家分配了任务，我被分到和陈卫东一组，负责除玉米地的草。看到他，我心里的委屈瞬间消散了不少。他冲我笑了笑，递过来一瓶水，先喝口水，再干活。我接过水，喝了一口，温热的水顺着喉咙滑下去，暖到了心里。谢谢你，跟我客气什么？他拿起锄头，别管村里人的闲话，我们好好干活，用实际行动证明给他们看。我点了点头，拿起锄头跟在他身边，开始除草。我们配合得很默契，他除左边，我除右边，动作整齐划一。阳光洒在我们身上，虽然热得满头大汗，但心里却很踏实。
有村民路过，看到我们在一起干活，眼神还是带着异样，嘴里嘀嘀咕咕的。陈卫东却像是没听见一样，专注的干活，时不时还会停下来，帮我擦掉额头上的汗水。你看，陈知青对李秀莲还真上心。是啊，看着倒是挺疼人的。疼人有啥用？又不能当饭吃。再说了，城里人的心眼多，指不定以后会怎么样呢。议论声断断续续传来，我假装没听见，手上的动作更快了。陈卫东也加快了速度，没过多久，我们就除完了一片玉米地，比其他人快了不少。队长走过来检查，看到我们除得又快又好，忍不住夸道：“陈卫东、李秀莲，你们俩干得不错，值得大家学习。”听到队长的夸奖，那些议论的村民都闭了嘴，眼神里带着惊讶。中午休息的时候，陈卫东从知青点带来了2个窝窝头，递给我一个：“快吃吧。”我特意多蒸了一个。我接过窝窝头，咬了一口，虽然有点干，但心里却很甜。就在这时，村里的张大爷扛着锄头走过来，他是村里少数几个明事理的人。连丫头，陈知青。张大爷笑着说：“你们俩干得不错啊，年轻人就是有干劲。”张大爷过奖了。陈卫东笑着说。张大爷看向我，语气温和：“连丫头，大爷知道你最近受了不少委屈，婚姻大事是你自己的事，你想清楚了就好，别人的话别太往心里去。陈知青是个好小伙子，有文化，又肯吃苦，对你又好，大爷支持你。”听到张大爷的话，我心里一暖，眼眶都红了。谢谢张大爷。谢啥？张大爷摆了摆手，大爷就是看不惯那些随意议论别人的人，好好跟陈知青过日子，别让大爷失望。张大爷的话像是一股暖流，驱散了我心里的阴霾。有他的支持，我更有信心了。下午干活的时候，村里的议论声明显少了很多，还有几个大婶看到我除草除得又快又好，主动过来跟我说话：“连丫头，你这干活的劲头真不输给男人。”是啊，以前真是看错你了，还以为你是个娇滴滴的姑娘，没想到这么能干。我笑了笑，跟他们聊了起来。其实村里的人大多都是淳朴的，只是被流言蜚语误导了。只要我们用实际行动证明自己，他们总会改变看法的。傍晚收工的时候，娘悄悄在村口等我，她递给我一个布包，里面装着2个煮鸡蛋。连丫头，快把鸡蛋吃了，今天干活累了吧？我接过布包，心里一酸，娘，你不生我的气了？娘叹了口气，眼神复杂，娘怎么会不生你的气？但娘也知道，你是个倔脾气，认定的事就不会改变。今天娘听村里人说，你和陈知青干活很卖力，队长还夸你们了。娘也看出来了，陈知青对你是真心的。娘，谢谢你。我抱住娘，眼泪掉了下来。哭啥？娘拍了拍我的背，你爹那边，娘会慢慢劝他的。只是你要记住，这是你自己选的路，以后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都不能后悔。我不会后悔的。我坚定地说。娘点了点头，转身走了。看着娘的背影，我心里充满了感激。我知道，娘已经开始接受陈卫东了，只要娘松口，爹那边就好办多了。回到家，我把1个鸡蛋递给了陈卫东，他看着我，眼神温柔：“你吃吧，我不饿，我已经吃过了。”我把鸡蛋塞到他手里：“快吃，补充点营养。今天谢谢你，一直陪着我。”他笑了笑，剥开鸡蛋吃了起来。月光洒在我们身上，温柔又宁静。虽然村里的流言蜚语还没完全消失，爹也还没同意我们的事，但我知道，只要我们坚持下去，就一定能等到好结果。连续几天，陈卫东收工后都会来我家帮忙，要么帮爹修整漏雨的屋顶，要么帮着挑水劈柴，手脚麻利，说话做事都透着稳重。爹起初还摆着冷脸不搭理他，可看着陈卫东汗流浃背却毫无怨言的样子，脸色渐渐缓和了不少。这天傍晚，陈卫东帮着把最后1根木柴劈好，娘端出2碗凉茶，递给他1碗：“小陈，歇会儿吧，辛苦你了。”“不辛苦，李婶。”陈卫东接过茶，一饮而尽，抹了把脸上的汗，看向爹：“李叔，屋顶我都修好了，用沥青把缝隙都封死了，以后下雨再也不会漏了。”爹蹲在门槛上抽着旱烟，没说话，只是吧嗒吸了一口，缓缓吐出烟圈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开口，声音沙哑：“你小子倒是比我想的踏实。”陈卫东眼睛一亮，连忙说：“李叔，我是真心想跟连丫头过日子，
以后我会好好照顾他，也会好好孝敬您和李婶。娘在一旁趁机说，他爹，你看小陈多好，有文化，肯吃苦，对连丫头又上心。村里现在谁不夸他们俩能干？你就别再犟了，成全他们吧。爹沉默了许久，把烟杆往鞋底上磕了磕，站起身，看着我和陈卫东，罢了，女大不中留。既然这是你自己选的路，我也不拦着你了。只是小陈，我丑话说在前头，你要是敢对不起连丫头，我饶不了你。我心里一松，眼泪瞬间涌了上来。我知道，爹这是同意了。谢谢李叔。陈卫东激动地走上前，语气诚恳，您放心，我这辈子都会对连丫头好，绝不会让她受一点委屈。娘也红了眼圈，拉着我的手，连丫头，太好了，这下娘就放心了。秀娟站在屋檐下，看着这一幕，脸色苍白，眼神里满是失落和不甘。她大概没想到，爹娘最终还是同意了我和陈卫东的事，她的心思彻底落了空。我瞥了她一眼，心里没有丝毫同情。上辈子她欠我的，这辈子她得不到想要的，也算是一种报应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家里开始忙着筹备婚事。虽然条件有限，但娘还是尽力把一切办得周全。她拿出自己攒了多年的私房钱，给我扯了一块红布，做了一身新衣裳。陈卫东也把自己省吃俭用攒下的粮票和钱都拿了出来，买了些糖果和点心，分给村里的乡亲。那些曾经议论我的大婶，现在见了我都笑着道贺，语气里满是羡慕。连丫头真是好福气，找了个这么好的婆家。陈知青真是个好小伙子，你以后肯定能过上好日子。我笑着回应他们，心里很清楚，这一切都是我和陈卫东用自己的努力换来的。婚礼那天没有什么隆重的仪式，只是请了村里的长辈和亲近的邻居来家里吃了顿饭。我穿着新做的红衣裳，陈卫东穿着干净的蓝布褂子，我们并肩站在长辈面前，深深鞠了一躬，就算是礼成了。张大爷笑着说，好啊好啊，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对，以后好好过日子，多为村里做贡献。谢谢张大爷。我和陈卫东异口同声地说。席间，爹难得地露出了笑容，还主动跟陈卫东喝了一杯酒。娘一直拉着我的手，不停地叮嘱我婚后要好好过日子，孝敬公婆。陈卫东父母在城里，暂时无法过来，和陈卫东互相包容。秀娟全程都没怎么说话，只是默默地吃着饭，偶尔抬头看我一眼，眼神复杂。我没理会她，现在的我满心都是对未来的憧憬，再也不会因为她的情绪而影响自己。婚礼结束后，送走了乡亲们，屋里终于安静了下来。陈卫东走到我身边，轻轻握住我的手，眼神温柔，连丫头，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抬头看着他，眼眶微红，笑着点了点头，一家人了。他把我拥入怀中，动作轻柔，语气坚定，以后有我在，不会再让你受任何委屈。我靠在他的怀里，听着他沉稳的心跳，心里无比踏实。月光透过窗户洒进来，照亮了屋里的一切，也照亮了我们的未来。上辈子我被偏见和谎言裹挟，嫁给了不爱的人，沦为生育工具，受尽搓磨而死。这辈子我冲破重重阻碍，勇敢地追求自己的幸福，终于和真心待我的人走到了一起。我知道未来的日子或许还会有困难，但只要我们两个人同心协力，互相扶持，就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。我再也不是那个任人摆布的李秀莲了，我有了自己的选择，有了爱我的人，有了崭新的人生。窗外的月光温柔如水，我和陈卫东相视而笑，眼底满是对未来的期盼。这一次，我终于抓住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完结，感谢你的收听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、评论，谢谢。